朋友们注意看，现在已经开始关闸口了，不准从这里面再过了，火车要来了。这里呢，就是每天呢有很多趟火车啊会从这里经过，这里是武汉的一个老小区啊，带大家看一看现场的一个真实情况。你说每天有这么多趟火车经过，睡得着吗？都是火车头啊，怎么不见火车的身子呢？每趟火车过完之后啊，看到没有？一下子过来好多车辆。我们在这个角落再看一看，其实没有火车的时候啊，还是比较好的。其实住在这一块人呢，都是外地来武汉打工的人居多。